面部检测头，最主要是检测皮肤。气泡清洁头，最主要给我们的皮肤毛孔清洁，去除螨虫细菌。这个气泡头配有好几个，这个气泡头哈，有大中小，面积大的比如说做面部的时候用那个大的头就可以了，小的做鼻子范围的话就用这个小的去清洁就可以了。安装的时候很简单，装这个头的时候可以直拔啊，拔出来的时候可以直拔，装上去的时候我们可以旋转的方式就可以装好了。你操作什么样的位置你可以用什么样的头，小的就做我们的鼻子范围，小面积的还有那个眼部可以用这种小的去操作，大的面积做面部的话我们就用这个面积范围比较广的去操作，主要用于清洁哈。另外的话一个细节啊，这个气泡头这里有一个那个胶圈，我们都有配的，这个胶圈有时候用久了它这个会掉了的话我们有备用的，再把它套上去就可以了啊。如果这个掉了的话，这个是装不上去的，是没有吸力的，所以说我们这个配用的这个一定要注意了，不要扔掉了啊。助氧头，助氧头呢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它这个小瓶子这个水啊我们可以装1/3的一个产品就可以了。这个产品呢主要用那个小分子的，什么是小分子呢，就是那种液体的这种啊，比较稀的啊，不能就是放很浓稠的产品，浓稠的话这里是喷不出来的，容易堵塞的哈。正常我们用那个水，爽肤水啊和生理盐水都可以的，用1/3就可以了，不需要这么满哈。装的时候很简单，直接这样子上去就可以了，然后操作的时候一定要站得倒立，不要这样子去操作，这样子是喷不出产品的啊。最主要用来一个补水助氧，这个是 RF 眼部治疗头，最主要是我们平常用的那个眼霜啊或者乳液都可以用它来操作，这个主要是用于眼部的一个部位哈，做眼部的，对，它是发热的哈，发热的能量是可以调节的，让产品更好的一个吸收，经常做它按疗程的话它会改善一个眼部的一个细纹、黑眼圈、眼袋，手法如果到位的话当场就可以看到效果哈。这个是超音波导入头，最主要是以做面部为主，操作的时候以提升的方法，提升打圈的方法啊去操作啊。你用什么样的产品，产品什么样的功效，它就会发挥什么样的功效。最后这个是冰封头，它是操作在面部是冰冰的感觉啊。大家都知道热胀冷缩，刚才我们介绍了一个眼部和面部的一个导入头，把产品导入了之后，最后一步用这个冰封头去锁住它的一个皮肤的营养水分啊，最后一步做的啊，非常的舒服。这个是电源线，电源线呢我们另外有多配一个这个保险丝哈，如果你的家里的电压过高导致仪器如果说开不了机的情况下，联系我们教你们换一下这个头，换一下这个保险丝就可以了。好，整个配件就这些，下面我来教大家来连接主机哈。我们先连接这个面部检测头哈，先把它挂上去。安装主机的时候，我们看一下这几个孔啊，找到这几个孔，孔对孔就可以了。嗯，几个头？2468。
孔对孔啊，这里啊，安装的时候这里有个凹槽部分啊，这个凹槽部分要对准那个主机凸出来的这个位置啊，孔对孔，这个孔对孔对接好，直推进去，然后把这个螺丝拧下去就可以了。我们平常如果说拔的时候啊，如果你要清洁它，如果要拔的话，我们就把这个螺丝拧下来，这里有个螺丝，不要直拔哦，这是也是一个螺丝固定的，直接推出来就可以了，直推。装的时候我再演示一下啊。然后这个啊，我们拔的时候有个细节注意了，不要拔的时候直接拔这个线啊，我们拔的时候一定要握住这个地方，这个金属的部位，然后直推出来就可以了。不能扯的，不能这样的扯这个位置啊，这个黑线是不能扯的，扯的话会容易扯坏哈。好了，我再示范一遍啊，孔对孔啊，对准凹槽部分，对准直推，然后把螺丝固定就 OK 了，安装是很简单的哈。好了，固定好。然后我们再安装这个气泡笔哈，气泡笔。这个清洁气泡笔的一个安装啊，我们装这个的时候一个细节，看到这个，这里有四根这个小小的这个细针啊，我们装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啊，装的时候呢，我们这要站着握着啊，这个凸出来这个一条横杆和这个箭头一定要朝上，然后这个位置呢要对准这个主机这里一个小心点，就是一个标识。标识这个和这个对齐直接推进去的啊，不能左右摇晃，左右摇晃的话只能直推，左右摇晃会把这个这个针头啊会容易弄偏，到时候导致接触不良的啊，所以说我们在装的时候一定要对准好它啊，一定要直推。如果说发现啊，如果说插不进去的话，我们要检查一下是不是拿错这个探头了哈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安装，你看都是对准好的啊，这个箭头和这个突出的位置，然后对准这个小心点，然后记住了，对准好了之后啊是直推啊，不是左右晃动啊，然后如果你直推发现推不进去的话，我们就不用再推了啊，然后我们再把它拔出来，要重新要检查一下是不是没有对准好。好了，我们要直推，记住是直推啊，不能旋转哈。其他这些呢也是同样的方式，孔对孔直推进去就可以了，注意不能左右晃动哈，不用左右拧，直推，然后把这个螺丝固定就可以了，整个安装就完成了。下面我们来开机，把总开关打开，然后我们请我们的模特过来啊，演示一下每个探头的一个操作方法。开机之后会出现一个 Welcome 这个英文的一个界面，我们点击它，点击它呢，它有三种语言可以选择的，这个上下箭头是用来选择我们的语言的，一般我们用中文就可以了。旁边这个 TV 呢就是我们的一个视频教学，这里面讲的一个内容，讲的一个内容就是这台仪器的一个详情的一个介绍。我们现在暂停返回去，再点击开始啊，点击开始就可以我们正常一个操作了哈，就是一个每个探头你要操作哪个探头就选择哪个探头就可以了啊，探头的一个选择键就是上就是左右这个箭头就可以了。我们第一步啊，操作的时候我们第一步一定要用这个皮肤检测这个头哈，给皮肤啊做之前一定要做一个检测。现在我们开始啊，点击它，这就是开始了，点击它了之后，这个这个时候是照不出来啊，分析不了皮肤，这个情况下我们用这个，这里有一个旋转的一个按钮，是就是打开这个皮肤检测头的哈，打开它，它而且是可以调节这个亮度的，这个越亮呢，这个显示出来它的皮肤就会越来越清晰，看一下这个
看一下，我们可以放大看一下，放在顾客的脸上看一下，这亮度是可以调节，然后调节亮度，这里是调节一个探头的亮度，然后这个位置啊，这样子如果说是这样子啊，这样子如果说看着他皮肤分析不出来哈，说明这里要调节他的一个清晰度，这个位置这个旋转的，来看一下镜头看一下，这样子就会很清楚啊，看一下，测一下，这个位置看一下，你现在看一下这个位置，嗯，痘痘清楚吗？清楚，很清楚是吧？可以明显看得到啊。嗯，对，毛发都是很清，你看它的痘痘发炎了，看这个位置没有，是吧？很清楚啊。对，这个时候我们就是点一下啊，点一下缩小，然后我们点击一，这个就是前，你看这个前的意思就是说操作之前看一下，给它分析一下皮肤哈，点击一，给它拍个照，点分析，分析就是再点一下一，就是说我们刚刚拍着拍的照就显示在这里，等一下我们护理完了之后，我们再拍一张，在这个护理后进行一个对比。啊，现在返回去，我们开始就是操作，操作之后我们再来给他拍一个照。啊，我们关这个探头的时候，这个返回之后，我们要把这里这个位置，你看就这样子是关掉，旋转往后啊。往后滑下去就可以了，就没有亮度了，这个打开了，检测头关掉，好，检测完了之后，我们再来做一个皮肤的一个清洁，我们的气泡头，这是气泡笔啊，你来做一个清洁。像我刚刚已经介绍了这个气泡头，它有大中小，小的呢，小的就是做我们的一个眼周和鼻子这种小的部位，像这种大的啊，大的呢就是做我们的整部，整个就是面部和那个额头大面积的去操作。现在我们选择这个探头哈，这个仪器界面上要找到这个仪器探头吸笔啊，点击开始啊，点击开始，然后能量，我们要加一下能量，不加能量是没有任何反应的，就是没开始哈。能量啊，这个 HIOI 它是一个清氧的一个开关，你操作那个清氧的时候，你点击它就可以了，就会有清氧释放出来。好了，另外的话介绍一下这个。啊，这个左边是啊，这个位置，这个左边这个按钮是做一个吸力和水量，这是吸力啊，吸力和水量的一个调节。啊，然后你发现没有水的时候，这样子吸起来没水的时候，我们就检查一下这个位置，看一下啊。我们中间这个按钮有 A B C D 啊，我们这个底下有个英文啊，这个字母对准哪个字母，对准哪个字母对准这个英文呢，就说明就是哪个瓶子在工作。我现在对准的是 A 的瓶子，就说明这个只有 A 瓶在工作。我们来吸一下啊，现在啊。吸的时候你会感觉到水量不足的话啊，我们加这里的能量，这个位置，这个 max 就是
往左，往左就说明就是加它的能量、水量和吸力，就是加大它的力度哈。然后还是没有水量的情况下，我们往右旋转一下，加大，再调试一下。一般新机器的话哈，新机器的话要多吸一下它的水才会出来的。你看，要多旋转一下啊，要多操作一下啊，这个水量有点多，吸一下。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做的时候哈，这个能量调节一定要在自己手上先试一下啊。现在我们可以开始给顾客操作。操作的方法呢，你可以一个手啊，要提起他的脸，看到没有？这样子定点，去给皮肤做一个清洁，啊，可以看得到我们的水不断的就是拍打我们的一个皮肤，给皮肤做一个清洁，可以仔细看得到哈。这样子定点去做啊。建议大家啊，操作的时候手上另外一个手拿一个湿棉片啊，以免如果说你操作的过程中有水如果流出来的话，就可以及时的把它擦干净哈，免得流到顾客的一个脖子上啊，身上去啊。这样子定点去操作。还有一个方式就是除了定点，还有一个这种短推的方式，让短推以提升的方法去做。操作的时候这样子啊，让顾客侧着脸提起来，这样子不但可以清洁皮肤的一个细菌螨虫，还可以起到一个提升啊，面部一个提升的一个功效。这样子去操作，好，这样的清洁就可以了。如果觉得那个吸力啊，如果太小了或者水量不足的话，就往这边方向啊，往这里个 max， 往右，对，往右这样子去操作哈，这样子明显你看吸力就变大了，这样子去操作就可以了。啊。你想要吸力大和水量大，就调这个 max， 吸力要大就是往右旋转就可以了。如果想要水量的话，就往左哈，往左旋转这边就可以了。左边就是水量调节，右边就是吸力大小调节，这边就是一个能量一定要记得要调。如果你觉得吸力水量都不够的话，一定要调这个能量往右旋转一下，往左旋转一下是大，慢你这个是小。我们的吸力是很好的啊，可以看一下这个啊。好了，这个清洁笔就是这样子去操作的，不操作的时候暂停，啊，暂停哈。然后这个细节讲一下，平常我们操作啊，给顾客操作清洁面部的时候，我们这几个瓶子啊都可以备用。都可以把它加溶液啊，气泡小气泡溶液或者是纯净水加了2/3的一个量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刚刚吸的这个是装干净的水 ABCD 啊，包括这个啊，这个是清氧瓶子，这个清氧呢也是可以超装水的，装也是装纯净水啊，这个位置啊，这个瓶子。然后我们平常啊，你有可能发生这样的现象，你操作了半个小时之后，这个瓶子不是这个机器无法就停止工作了，就说明这里的水已经满了。这个水满了的情况下，我们就往左这样子去旋转啊。我现在就不用把它拧下来了，往左旋转下来，把里面的废水倒掉啊，倒掉，然后重新再装上去。啊，另外的话，这个啊，注意细节了。如果你发现操作的过程中啊。过程中如果说这个吸力啊，操作过程中这个是没有吸力的情况下，要检查一下。第一点，这个废水就是说装满了废水有没有，就是说废水瓶有没有满，这是废水瓶满的话要及时倒掉啊。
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这个胶圈啊，看到没有，这侧面是一个这个胶圈的，如果说没有这个胶圈的话，就会影响这个吸力，就是没有吸力了，所以这个一定要小心。记得如果倒这个废水的时候，一定要不要把这个胶啊，这个胶圈给弄掉了啊。啊，我们放这个的时候啊，还有一个细节，这每一个探头都有一个开关，我们放的时候一定要朝上啊，不要这样子压着，压着的话有可能导致那个仪器的主机无法工作。啊，这个吸笔整个过程就是这样子的。哦，下面的话我们刚刚清洁完皮肤哈，第二步我们就用这个啊这个喷笔哈，给皮肤做一个补水。这个也是可以开关，这个可以控制开关的哈。操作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倾斜45度，然后啊，它的眼睛部位的话可以用那个湿棉片啊，可以眼睛部位我们可以用那个湿棉片把它盖住，这样子以倾斜45度的方式这样去做，不能站垂直啊，垂直的话站着对着鼻孔不舒服啊，垂直45度操作就可以了，也可以远远的摊，这样操作很舒服的，给皮肤啊做一个助氧补氧的啊一个功效啊，助氧补氧，给皮肤大量的一个补水。啊，关掉的话我们可以直接用这个啊这个关了就可以了，这个上面的按钮就可以了。放的时候也是跟刚才一样，一定要朝上这样子放着。尽量别压着它。好了，清洁完水之后，第三步的话，我们就要用做眼部。像这个眼部 RF 治疗头的话，正常建议大家用眼霜哈，配用眼霜的产品去做。现在我们找到眼部头。啊，这个射频眼部啊。点击工作，这里有模式哈，这里有模式 ABC， 它的意思就是说 A 就是持续能量，就是输出的一个能量是一直就是出能量的， B 就是间断的啊，就是输出一下停一下，输出一下停一下，正常我们用 A 的模式就可以了。这里是能量，你看这里是能量，能量代表什么呢，它会发热，这发热的哈，这热热的，一定要配个产品，不能干烧，这个操作的时候啊，这时候我们一定要弄那个水乳酸啊，都可以啊，这是面部治疗头，操作的时候以这样子提升的方法去操作，这样去做也可以，这样子打圈的方式，这样子去做一个提升的手法，打圈的手法去做就可以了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的啊，是一样的，这样子去操作就可以了，这样子提升的手法去做，它会感觉到热热的，如果顾客没感觉的话我们就加热能量就可以了，这个热呢会促使产品更好的被皮肤所吸收，所以说这个操作起来是非常的舒服的。下一步我们做一个这个超音波面部治疗头啊，面部啊，这超音波刚刚已经给大家介绍了，最主要做一个导入提升哈。我们现在仪器界面找到超音波，点工作，能量也是一样的，正常我们调能量35就可以了，不需要调太大啊，35就可以了，模式调 A 就可以了。然后涂上我们的一个产品啊，水乳酸都可以，操作的时候也是以提升的手法这样子去做，提升的手法，这样子提升走位置啊，提升还有打圈的一个方式啊，这样子去做，
操作的过程中，这个超音波是不会说很烫，也不会电电的感觉，它是操作久了会一点温温温的感觉，或者有些人是一点感觉都没有，都是属于正常的。啊，鼻子的话，我们可以这样子打圈就可以了，放上去操作。好，这超音波就是这样操作。最后一步哈，最后一步，这个就是冰封头，冰封头最后一步操作。刚才面部和眼部头都做了一个导入哈，产品导入。啊，产品导入。好，最后一步用这个冰封头锁住皮肤的营养水分啊。我们先找到这个冰封头的一个探头界面哈，点到它，然后点工作，要调能量，能量越大它就会越冰哈。一般这种的话越冰越好，你调到5以上都可以，五六，大概能量调到五六就可以了，这会越来越冰。这个最主要就是锁住营养的皮肤的营养水分哈，然后操作也是以提升的手法这样子去做。啊，冰冰的，但是这个跟其他头不一样，我们操作的时候一样慢慢的去操作，这样操作的时候速度可以放慢，因为它冰的话可以让毛孔会收缩，毛孔会紧致。啊，一般的话操作这个冰冰凉凉的是非常的舒服的。啊，整个一整套的皮肤管理就这样按照这个操作流程操作就可以了。最后一步就是擦，用那个清洁棉片擦一下，敷上面膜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整个安装操作方法就完成了。